理 solid， 幸福滋味饮酒饮，欢迎收看《接触好料理》，我是小琪，我是小高，我是子杰。七家小刚好，好，大家好。什么公司啊？经济较无好呢，啊无什么料，也无什么配色配菜，拢总无。拢总无。就干那安尼，这别做啥？我们今天做一个很特别的零嘴零食，要做啥？咱们做几下洋芋片。洋芋片，看到你的马铃薯都一样。我们用的是莲藕。莲藕当做洋芋片，很特别哦，莲藕洋芋片。莲藕，对。哦，这没吃过。嘿嘿，今天要做的料理是莲藕洋芋片，所需的材料有蒙特罗香料、糖心子、9层塔叶、莲藕，还有油炸用的油。这边我们先把它切成薄片。但是其中这样刀工我喜欢那会晓的。买香吗？哎，那我只是讲嘛，无需要表演呐。唔得爱麻烦咱的啊，买啦买啦。你的这位董事长，董事哎呀，长切你讲啊，的洋芋片，足勉强的啊，好啦好啦，我来。这个一世人的英雄把呢。手紧紧看好势。OK， 谢谢啦哈，感谢咱的。乱讲等者。等下，好，豆豆切啦。老师也都唔好事，我切一支好无？你这个较甜，较无好切的。无啦，偌好切。因为它都还伤过成熟啊，因为伤瓜，啊这就较油较松。你也看，哇人客。透光哦。这几条人讲的吹弹可破呢。特光有没有看到？有。好，给小琪姐拍一下头来。谢谢。真是厉害。谢谢。这边呢，就是像我们讲的，用滑的。好，我们今天来切一下。这边呢，切好的洋芋片，好，这个莲藕片，泡水，完全浸水。有淀粉，那我们要让它脆，然后我们就要先把它的淀粉质走水走掉，把它洗到水啊变透明的。然后我们拿一下纸巾，这边一定要吸水，不然等下会很热吼，很精彩，会很精彩，会冰冰崩崩啦。会跳舞了，哔哔啵啵。把它铺着。这时候啊，我们就来热锅，来进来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会有一个小油泡。哦。这个油温大概150到160中间，不用怕它会油爆，因为现在的温度不高。那它尽量都泡到我们的油，都小火。好，这边慢慢的去炸它。它现在还是软的呢。还是软的哈。啊，尽量不要去拌，尽量我们就是用化的，因为你如果去翻动它、拌它，我们的莲藕会卷曲，它的那个口感跟形状就没有那么漂亮。啊，所以平常如果用这个下去，要用在气炸锅也是可以。可以，嘿。啊，气炸锅是直接放进去就好了吗？我们气炸锅我们放进去之后，表面放一点油，还有我们的调味料一起放着。啊，我们大概设定在150度左右，让它炸个20-30分钟左右就差不多。这也会好，也是的哈。有了哦。你看这个气泡越来越少，有没有？越来越少，代表说我们的水温没了。对，这时候我们的颜色上来哈，还有一点白白，这时候就拿了。这时候我们把油滴干，然后准备一个沥油盘。散热，赶快把它铺开，来，把它铺开。好，那这边这个油哈，我们继续把它这个温度不要动，然后把我们的9层塔放下来。这个9层塔下来之后啊，一样没有水汽，没有泡泡，把它捞起来。这个9层塔炸好之后，稍微把它压碎。压碎哦。一方面是把油挤出来，一方面是我们要碎掉的9层塔，直接倒上来。好，上来之后我们用蒙特罗盐，还有一点热度，把它铺在我们的莲藕上面。好，然后这个是糖心子粉，把它放进来。哦，气味的。你就把它拌一拌，顺便把油吸一下，来一个可爱一点的容器，可爱一点的。让我们一个很好吃又健康的一个莲藕洋芋片就好了。完成。这是洋芋片，对，莲藕。跟你去吧哈。可以吗？可以啊。来嘞，加了哈。试吃的时间到了。啊，这哪边3号酒也不可能买塞哦。塞哦。这种东西没有用手吃哈，就没那个感觉。你尝一下。好甜哦。比我喝这样。
想象的更好吃。哦耶！Oh my god！刷水用一点。而且看电视，几料家的烧料羊，像这个啊，已经完全没有水分了。我们在家里啊，可以准备一个密封罐，大量把它做起来，放在家里，想吃的时候随时都可以吃。对，赞啊！真的推荐，好吃哈！好吃这个才叫做莲藕洋芋片。哎呦，真正非常的赞啊！好吃。咱的爸爸妈妈想要学这道料理吼，咱下面有咱的网址吼，等于学好做好吼，咱平常时吼看电视、看电影的时阵，你会一时啊就食了。没错，朋友来泡茶茶咧，秘鲁啊，甲传出来3饮一个拢总下味的哦。结束好料理，下次见，拜拜。